我是将军。好了，我今天已经不是你们的将军了，大家叫我勤劳的小红帽就可以了。我这么勤劳，肯定是得叫小红帽的呀，对不啦？那今天呢，实际上是带来大家传给我的一个视频，看完之后如果有时间的话呢，我还会给大家更一期军八的一个视频吧。那我们首先来看第一局的视频，感谢就这样吧，是就这样吧，爸，我知道这个 ID 以前投过稿，那个爸字呢？好吧，不用纠结这些细节。万箭齐发四五区，好，感谢这位朋友。那首先我们来看这个选将超辅助，对吧？这是为蜀国的菜刀以及孙尚想起了，为蜀国的菜刀以及黄月英生存的两个男人，曹丕、张合首亮寻一波队友。那这个时候暗搓搓的刘备已经在帮月英留牌了，曹丕的翻人没有任何的问题哈，翻一下上家，限制一下上家，保一下自己的一个行动轮，没有任何的问题，对不啦？第一张南蛮出来了，场上风平浪静，曹丕的内心几乎是崩溃的，而且全场没有我的队友还玩蛋呀，真的是，哎，真的玩蛋去吧。好，看到了一个孙尚香，呸，看到了一个黄月英，主攻的女人，那下回合就是你了。这个时候，那个叫什么刘备疯狂的在做一个帮月英囤锦囊的那样的一个动作。可能是刘备和香香有那么一腿儿，所以说我总是把月英当成香香，哎，非常的正常，对不啦？八号位不是魏国哈，因为那张万箭，又看了一个二哥，妥妥的都是自己的队友了，那非常的开心，对吧？你的计谋被识破了，诸葛亮出来寻求队友的一波补牌，听说那个叫什么诸葛亮从来不卡红，对，然后他藏好了他的吕布，藏好吕布你就能赢诸葛亮，相信我啊，上家是一个国家，打脸了。曹丕死了以后，对于好了，这张玉玺看光了全场，这就是今天的一个重点。对，我刚刚想说什么来的我自己忘记了，大家不用太在意。不懂队友在干嘛，我也不懂你的队友在干嘛，我只知道这个刘备暗搓搓的看光了全场的内裤，一张玉玺美滋滋，对吧？接下来请开始你的表演。那其实这一局吧，大家都是咸鱼，刘备也是咸鱼，玉玺才是真正的 MVP， 对吧？啊，上了郭嘉的一个快感。冲不过了哈。这边有一个丈八，无限的杀。还有两刀。那这个是给大家带来的第一局 MVP 玉玺，并不是黄月英。好啦，第二局我们看一下这个录像。那感谢一区五谷丰登的将军楼上请，他的投稿非常的棒，这波挺有意思的，我给大家看一下。这是一个什么，我想想，
组织一下语言，这是一个瞎猫碰到屎耗子的那么样的一个局。棋手风平浪静，一张万箭出来，那我们这波肯定是亮了，也不管那个叫什么大嘴不大嘴了，对不啦？强盗手亮就是赢。南蛮入侵，一万一南，那这波大概率应该就不是那个了哈，不是吴国了。吴国顶多开一南或者是一万。曹丕翻了一下祝融，防止那张南蛮再动起来。那我这边本来是可以过的，完了起一个距离，然后就止不住手贱，就压了一刀一三一，也许有惊喜，对吧？看一下是不是惊喜。场上几乎没有喂过哈，然后我们就遇到了一个惊喜，你看是不是一个惊喜？如果我们不去压那一刀的话，袁绍就出不来，对不啦？全都去死吧。但是袁绍的拿牌很意外哈，我觉得他去拿我的这张麒麟弓的话会好一点，压我这张麒麟弓的话呢，我的手牌不会被限制，对吧？那么我副将士何太后会逐一的收一下后置位的董卓忙不死的人。因为有夏侯惇的存在，所以说袁绍这边直接去架了距离打荀彧了，因为他觉得夏侯惇对于他的伤害来说非常的严重。魏国的桃子很多哈，但是最终还是没有保住人。其实那波可以考虑一下哈，因为袁绍的那个叫什么还是挺厉害的炮火，对吧？所以说可以考虑一下那个荀彧不去保了。然后我们之前说什么来的，我们之前说场上少魏，然后完了以后出来了四个魏国啪啪啪的打了一波我的脸，日常打脸没有任何的问题，对吧？谁叫我是将军呢？我也在想四个魏国是怎么着就崩了呢，好奇怪。不不不不，五个魏国，五个魏国，说错了，袁绍也是魏国嘛，对不啦？然后接下来请看大魏的甩锅局。荀彧说这个锅我不背，曹丕你别，曹丕你背好。曹丕说不不不，我不背，邓艾你背。砰的一下又给了邓艾。这波杀那一刀是精髓，对吧？虽然说是瞎猫碰到了死耗子，但是碰到了耗子的猫就是好猫，对不啦？好了，我们再看第三局录像。哇，还好。第三局录像，感谢百度专区的 ID 为飘帅的这位网友。哇，百度专区终于说顺畅了，非常的开心，对吧？这个视频有点慢，我们直接调四倍速看哈。无中生有。哎，这波我要讲什么来的我忘记了，我们往后看吧。存下来的视频应该就是好的吧，应该不会删错哟。但这集视频我好像没什么印象了。貂蝉手量不好哈，貂蝉手令大概率带两个人嘛，一个带孔融，一个带张角，但是他带了一个蔡文姬。不管怎样的话，貂蝉手量都没有任何的收益的哈。跳飞鼠了，没有给刀。诸葛亮有那个了，诸葛亮有集火的空间了，就是司马懿，对吧？啊，我背景音乐是不是有点大呀？我才后知后觉的想起来，稍微调小一点吧，我也不知道大不大，就这样吧。反正我耳机听起来挺大的。
这边出了一个那个啥，但是曹丕大概率出不来哈，如果他不是张合的话。对，果然出不来，出不来看一下貂蝉那边的动作吧。场上亮出来的蜀国只有黄月英、诸葛亮一个独苗。月英应该是双关出兵了哈，这波月英的状态已经变得非常的好了。曹丕这边直接去翻了黄月英，没有去翻貂蝉，原因就是因为郭嘉在后亮嘛，他觉得黄月英的威胁会比较大一点，这个是第一点。然后第二点是翻黄月英可以破一下诸葛亮的空城，然后可以进行一波激活。对，但是曹丕并没有距离，然后郭嘉开始了他的技能嘴炮。翻我别翻我，那你到底是要我翻你呢，还是要我不翻你呢？好了，后期开慢一点哈。这波并没有救黄月英哈，因为黄月英被翻面了，这波一定是救不起来的。然后第二刀万箭，这波翻的有问题，给我的话我会翻一号位，不要听队友的瞎逼逼，他就是逼逼你的，这都傻逼听他干嘛，对不啦，都爆粗口了，真的是干嘛不翻一号位，翻一下一号位可以保一下曹丕的行动轮的。然后这边主视角做了一个非常牛逼的一个动作，他救了一下魏国。那这波貂蝉不保对吧，这波收益还挺大的哈，救一下曹丕断了其中的一个人，这个是第一点。然后第二点是收了貂蝉，收了蔡文姬对吧。这波和太后有一个非常大的爆发哈，但我觉得主视角应该大概率不保了，因为跳了一个魏国，跳了一个魏国不卖血的是谁，邓艾真姬。对，场上还是有像邓艾不卖血的哈。伤一敌可怜几百，我不能让皇儿，可以救的，绝对是可以救的。不知道为什么大家这么筹备，但是并不需要如此筹备的，因为那个时候两个群和太后是开大的，救一下典韦完了以后一刀九杀他，刚开始的时候没有起到距离对吧，是没有起到距离吧，哦我忘了。然后他那波是一定会派在貂蝉的身上的哈，这就是给你打工，为什么不救呢对吧，所以说肯定是救的。干嘛，我的主视角在干嘛，真的是蛇形走位，我的大宝贝儿，你这蛇形走位干嘛解了曹丕，给我一个理由，我的天，肯定是手误哈，这波就不要在意了。主要是救的那一张桃是一个精髓哈，大家在那个 online 局上不必如此筹备，实际上怎么说呢，按你自己的一个状态来打对吧，国战你要相信其实你并没有队友，国战你唯一的队友就是你自己，这个是大家必须能理解的一个事情。后期就没有什么看点了哈，吕蒙是马上死的人，曹丕那边其实打挺好的，他一直在控状态非常好的注重，杀了孙权基本上没有什么一个那个啥了，因为祝融庞统两个人打曹丕一个人，给我的话我会拆这张加一码哈，你可以先不去集火他，但是加一码一定要拆，因为后期可能会卡你的距离，这个是我自己的一个观点，可以直接杀不用过牌。这个时候就卡距离了对吧，所以就说嘛，为什么当时的时候不做那个啥呢，
为什么当时的时候不去拆加一码呢？无补方法无限可击。你看顺手不是又出来了吗？完了以后你还卡距离，对不啦？哎，不过这一波随便打打了，反正都能赢。草坪那波可以翻一下的哈，赌一下祝融没有距离，完了以后自己行动两波，对吧？所以说嘛，这个游戏并不是筹备的游戏，真的是，对不啦？费国让他飞嘛，顶多是帮你打工的，对不啦？好，然后再看这一局。感谢古刹，后面有字啊，但是他没有显示出来。是古刹什么什么，后面还有两个字，哎，好气哦！啊，感谢百度专区的古刹，叉叉的这位宝贝儿投稿，非常的抱歉，它后面显示不出来了。哎，我可以看房间，对，古刹，看一下有吗？哦，古刹高达，对对对对对，看到了。往后看哈，这波的选将还是挺华丽的，对吧？来吧，开始调四倍速，四倍速。曹仁七手放权，七个人。刘德良田在，还是一个邓艾主将。南蛮入侵。其实，如果你起手准备召唤大卫的话，那个叫什么巨手是不太好的一个选择哈，这个大家可以去考虑一下。因为三个魏国，所以说主视角这边直接去控魏了没有问题哈。挟天子以令诸侯，干嘛？挟天子以令诸侯，完了以后又诬陷了自己，还是打得挺不错的。对对对，打得不错。孙尚香吕蒙确实是一个非常强力的组合，看一下郭嘉那边能不能把孙尚香控残哈，因为他们的集火点应该就是在吕蒙头上了。孙尚香本来是个奶，对吧？打人先打奶没有任何的问题。郭嘉亲身实践告诉司马懿，真正的那个叫什么挟天子以令诸侯的一个用法，对，教司马懿做人。并没有死，那这边主视角肯定是要救的，因为四个魏国嘛，四魏开大。看一下179是个什么东西吧，因为那边八号魏离线肯定是不会再回来了。萧雅，回合外的人头都不要，司马懿的手牌很不错哈。张飞这边直接怼着一个邓艾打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哈，魏国两那边是两个集火点，一个夏侯渊，一个邓艾，对吧？邓艾现在那么多手牌，那不死你死谁呢？要你放权，真的是，放权我就不客气了。他只有一线生机，我也不会放弃。建议关一下司马懿的手牌哈，因为他这边有一张无中，所以他去过位置牌了哈。滚回去，叫你主将出来。这边给那个孙尚香留了一个桃子，希望孙尚香再行动一轮，没有任何的问题。看一下孙尚香的行动轮能做出什么样的事情来吧。击鼓于此，以至四方，并没有做出任何的动作，那香香再见，对吧？吃我一击。邓艾起手桃子非常非常的多，多到爆炸。其实魏国这局之所以不好打的原因，就是因为他们差一个核心曹丕，来一个离点或者是来一个曹丕都非常的棒，但是他两个核心都没有来，所以说致使就是魏国致始至终都是一个被动状态。何愁不破敌，乐不思蜀。乐了一下关羽，哎，我可怜的98。学了呗，要是有那个啥的话。哪里走？乐不思蜀，谁占到先机，哪里走，谁就胜了。这边魏国的状态完全回起来了，二哥也要死，看一下这波怎么样翻盘吧。这个牛。大哥，南方。
繁荣，金贵呀。这个南蛮放的有点草率了哈，因为有两个那个，有两个那个叫什么，完了以后有两个乐度，哎，然后完了以后姜维的主将一直没有亮，就可以防一波的实际上，但是他有两弩的话我们也就不说什么了哈。这波看一下司马懿能不能改判吧，应该是能的。丞相所教，为铭记于心，大概率出不来。还没改判，什么手牌这么好的，插了一张桃子，一张九，早晚要还的。等一下司马懿丢出来的牌要是梅花居多的话可以喷他了，有得良田在，然后杀最后一刀背水一战，收了火烧连，没有，有一个单杀为什么不改，所以说要你不改真的是要炸哟，真的是君不知臣，臣不知君，四打一翻盘，一打四翻盘，这一波精彩吗？主视角基本上排序没有太大的一个问题哈，也就是主要是司马懿那波没有改，这个是第一，然后邓安那波打得不稳哈，虽然说有连弩但是最后没有推死。然后再给大家看一局典型的魏国二打六的那样的一个局，魏国二打六，我们最主要的是有谁？有曹丕，有李典，这两个人完全有二打六的一个资格。带了一个小兽了，并没有带自己的好基友哈。这波是感谢万箭齐发，这个 ID 的朋友投稿。太子此手量并不是一个太好的一个选择，曹丕其实不用把自己状态打这么残的，大乔的话起手的你的手牌多拿一点，然后对于自己有好处，比如说像在对吧，你就只有零手牌了，那你还想怎么活呢？三个吴国，实际上这波也不是真正意义上的一个二打六的局哈，但是我们大家可以看一下曹丕和李典的一个配合。吕蒙为什么去在有乐的情况下让了一张无懈可击，这个是一个非常值得思考的一个地方。曹丕这波翻的没有任何问题哈，限制一下上家祝融的行动，这样的话你们是一个双联动的问题。其实可以考虑带走吕蒙，吕蒙那边十一张牌大概率有闪，所以说直接去九杀了吕布，然后寻求在曹丕的行动轮能带走吕布，没有任何的问题哈。果然吕蒙是有那个闪的。火攻带走曹丕的话这波可能会爆炸，但是没有带走，能带走吗？好的，带走了。这波基本上已经奠定了一个优势局了哈，这张兵下家会比较好一点，这是一个问题，永远是限制先动的那样的一个人，并且像陆逊的话对吧，现在他的状态非常的饱满，所以说兵不兵他都无所谓了。曹丕就是拿来卖的，最近北京的大雾霾非常的严重，那只有曹丕和李典看得清路。这边续报了一张万箭，在下回合的时候可以继续打曹丕进行一个翻面。九杀没有中，冠石出了，这波能不能带走黄元英？不能带走，不能带走黄元英的话就直接去翻，对，翻一下陆逊，黄元英那边有一张乐。这波陆逊说只要让我出来我就能打了你们叫爸爸，但是陆逊你想多了，你永远出不来。
这波直接去翻了那个陆逊了，没有去九杀陆逊，是寻求的一个非常稳的一个打法哈。一张人王盾卡死了英雄汉，前尘往事可免，莫在国最难胜，兵如常势，大仗何惧小人。哎，我是不是调速度慢了？这波我们慢点打，因为这个是精华所在，对吧？21张的陆逊怎么样起爆呢？这是一个问题。准备放箭，就这样。这个袁绍开始自暴自弃了哈。给我翻过来。不是这个卫子王恶心了，而是因为……算了，不说了，不逼逼。一张九杀。这波那个郭嘉处理的非常好哈，然后不给陆逊其他的手牌了，然后寻求在那个曹丕动的回合的时候直接干死陆逊。完了以后这波牌行商过去问一下袁绍想不想，不想的话，对。虽然说最开始的时候张角有替魏国补刀，但是这是一局典型的李典和曹丕的一个配合，然后打全场的这么样的一局。实际上这局真的是非常非常的精彩的哈。魏国开团就两个小核心嘛，一个是李典，一个是曹丕。曹丕是一个开团神将，然后李典也是一个开团神将。有了这两个神将的话呢，魏国赢的概率就已经二分之一往上走了，对吧？然后我们再看这局，这局非常非常的精彩，为什么呢？原因就是因为他投稿人是江隐陈璧。这个是我自己打的一局哈，也是一局逆境翻盘局吧，算是，实际上也不算是逆境，是寻求的同盟国的一个配合。司马懿抢手量没有任何的问题哈，日常大卫召唤术，看一下这局是不是大卫，对吧？一号位开的一张 AOE。南蛮入侵，第二张 AOE 出来了。孔融最开始的时候没有亮，这是一个猥琐的孔融，但是没有猥琐下去。孔融也没有做任何的动作哈，因为场上就是一张 A 出来了以后只有一个司马懿，他觉得场上大概率风平浪静，对吧？这边司马懿怼了一个四血将了，怼出来一个周泰，那这个是我的队友，所以说开始不做任何的动作，我们稍微调快一点哈。前期的话，你的牌太多了，杀！你再动我一下试试。哇，司马懿的这个配音好瘦呀！你再动我一下试试，天哪！我的天，算了，不逼逼了。这边甄姬许褚亮出来了，看他杀谁哈，直接顶了一个周泰杀，我觉得杀周泰没有必要，但是没有想到这个周泰真的是三不取就挂了，你能信？那好吧，那甄姬你做的厉害，做的棒，对吧？三个魏国亮出来了，直接顺之位忙了下甲，没有问题的哈，因为这波魏国开大。亮出来是一个貂蝉，貂蝉吕布的话呢，实际上我觉得，对，貂蝉吕布的话，实际上我觉得他回合内亮出吕布，然后闭月的时候亮出貂蝉会比较好一点，这样的话他能多回一些，多回一些保一下命嘛，因为魏国三联动的输出集火全部肯定打在貂蝉的身上的，没有任何问题。对。197出了两个桃子保一下貂蝉的狗命。刘备，那看一下貂蝉能不能动吧。刘备张飞这波应该是咆哮了张辽了，对，有杀的话出杀，限制一下那个张飞的一个杀。那张辽应该是没有杀了，看一下貂蝉这波能不能保住。刘备给了两张，一张闪，那没有保住。那刘备第二张给的啥呀？给了一张顺吗？
应该说干脆给孔融是不是好一点呀？那也就是我们回到最开始貂蝉的那个话题，为什么不谅吕布完了以后自己回一些呢？回一些你现在那条狗命是不是就保住了呀？我这边寻求一个距离起哈，但是距离起了，但是又没杀了。实际上我们这一波能集火的只有张辽哈，其他的两个人都打不动的。过河拆桥，将军切莫推辞。邹氏给我了，因为我是香香，寻求我的进行一波，寻求我的一波爆发。没杀。没想到吧，那这波还是给张辽偷过去了，没有办法对吧，那偷就偷吧，反正我们这波的集火点是张辽。司马懿拿错了哈，给我的话我可能会拿那张麒麟弓，因为这边孙仁香本身如果他换那个连弩的话会卡距离，并且司马懿和甄姬都不怕连弩的，所以说不要把你的长距离让给敌方。这波反间一下刘备，送一张杀完了以后再睡他哈，没有任何的问题的，因为我不想仁德了，我是一个仁德中，你们懂得。这张长距离起了以后，然后对张辽的伤害真的是非常大的，所以说司马懿那边的拿牌是拿错了的，实际上并且他拿出那一张也没有任何的一个用处对吧。那场上实际上现在目前进入了一个平衡局，虽然说魏国还是开大对吧，这波刘备直接给了我三波，那我只要能保住性命我这波绝对爆发。以礼待人，桃子都给我了，谢谢我的孔融，感谢孔融为革命事业做出了卓越的贡献，真的是。司马懿给我是司马懿的话，这一波肯定直接看能不能干死孙二香，干死孙二香了以后才能赢，干不死孙二香，孙二香这一波绝对爆发。两个人养的孙二香，冰凉还没改。不知道是司马懿手里桃子多，还是因为什么样的原因，他竟然不帮。不给我去改哦，那是有桃。这波直接去打甄姬了，因为我有两个火攻，还有一个冠师傅。体血飞符，看我厉害！孤若神，非常的遗憾哈，在那个在出杀了以后，然后再来的一张九。这波我不睡了哈，对于我来说是一个优势局了，所以说我这波绝对不睡了。然后续报一张九和寒冰，在下回合来一张杀的话，直接带走孔融。进一个三人局，以礼待人。这波孔融和刘备进入了一个搞基局了，司马懿还是在怼着一个孔融，寻求打一个击杀。那现在对于我来说就非常的好了哈，拆一下刘备的距离，防止他对我进行一个限制。我这张酒实际上是想留一下的哈，所以说没有喝。但是没有想到孔融小骚手直接就抽了我那张酒，没有，那怎么办呢对吧，那就这样呗。孔融给了刘备一个距离了哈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给了那张明的距离，等一下刘备是能杀到我的，不过还好刘备那边的手牌数不是很多。我这波还是继续寻求带走邹氏，但是我已经断杀两轮了，没有任何的问题，我这波不睡的哈，宁愿压自己血线，因为我现在状态非常好的，我还有一张酒可以保一下命。你转过去嘛，不转。这波司马懿死了，那就是我的局了。我这波调慢一点哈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哈，刘备那里三个杀，我忘记是什么，一张雷杀，两张普通杀。虽然说我有一个藤甲，但是我觉得张飞对于我的限制还是非常大的。那我回合内我看一下能不能弄死孔融，弄死孔融拆了张飞的那张减一马，对于我来说就是一个好处，或者说直接在我回合内弄死张飞也行，对吧？就这两种选择嘛。看我的厉害！那首先拆孔融是不划算的，对吧？那我这一波就直接去拆张飞的那张减一马，那果然拆出来了。那之后我想了想呢，我觉得是那个张飞那边的牌是明牌，所以说我就直接打张飞了。我不知道孔融那波是不是闪，所以说其实还是需要去拆一下邹氏的哈。
直接带走了张飞。就是桃园，那这波我们就是稳的，对吧？就是两个选择嘛，第一个选择是带走邹氏，第二个选择是带走张飞。带不走邹氏就带走张飞，就两个选择，反正我们的火力都还是足的。当然我的排序处理上就是稍微有点瑕疵哈，但是这个不用在意，毕竟我是将军对吧，我要是哪天没有打错的话，你们就该怀疑说是不是将军被附身了呀，对不啦，竟然打法排序这么完美，不像是我曾经看到过的将军呀，对吧。那这波独苗就赢了，没有任何的问题。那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带到这里了，实际上今天的视频还是比较精彩的哈，主要是网友传给我的视频很精彩，我还是谦虚一下，我弟打的没有网友打的好，对吧。好了，那今天视频给大家带到这里了，拜拜。